黄颜色的鹅膏菌呢，一般有3种，其中呢2种是可食的美味，另外1种呢是剧毒的，一躲就要你命的那一种。先来看第1种，这是我今天在山上采到的，它的学名就叫黄蜡鹅膏菌。黄蜡鹅膏菌呢是可食的，而且呢味道鲜美，它呢通体呈黄色或者是淡黄色，而且呢具有鹅膏菌的显著特征，也就是既穿裙子又穿靴子。那么作为可食的鹅膏菌呢，它区别有毒的黄盖鹅膏菌主要有以下3点，大家呢一定要记住了。第一，它的伞盖边缘呢一定有竖条纹。第二呢，要看它的菌柄根部，也就是它穿靴子的地方是长筒形的，而不是球形的。第3点呢，也是很重要的一点，就是它的菌柄呢一定是中空的。现在呢，我把其中的1朵，把它的菌柄呢撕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中空的。看到没有？很明显，它的菌柄呢是中空的。我呢也走了很多地方，采了很多野生菌。通过一些走访和了解呢，很多地方的群众是有采食这种